我不是纹身，放开！你放我手！我求求你！子光，子光，别喊了，别喊了。Sorry， 没事，忍一忍就过去了。你看看哥，哥都已经纹了啊！我不要纹，一会儿就过去了。不要！子光 ，Wait a minute。我不想纹，你放我走！我爸就是被吸毒的杀死的，我不反祖。小声点，你走了能干嘛呀？你真傻呀！完了之后，我们就是考尔比的兄弟，没人敢欺负我们。走，去哪儿啊？回去之后，过那种苦日子。哦，考尔比先生。啊 ，No No。 You have two options. Work with me, you get that tattoo. If not, I kill you. Mr. Kirby，Mr. Kirby， 怎么了？ Hello man, you're hot. That's more like that. Give me a strike. Go, quick, Thank you. quick. 子光，你没事吧？来，喝点水。来。 Please give me water. Please. No water。给大点水喝。 Please. 来，子光，多喝点。子光，我向考尔比求情了，我把跟他贩毒挣的钱全部交给了他，他答应我，给你留一条命。考尔比现在挺器重我，我最近跟考尔比干了几票大的，赚了不少钱。考尔比心情不错，我想我跟他说一说，你给他服个软，他肯定把你放出来。 你跟他一起贩毒啊？对啊，赚了不少钱呢。你放出来之后，咱们哥俩一块干，很快就能发财。来，再喝点。下车，下车，下车，赶紧的，下去！什么情况？师傅停车，让他下去。别停车了！什么别停车？他没买票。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大家都从江北来的，你至于吗？怎么不至于？等，他的票我来买，好吧？够了吧？真是。行了，小兄弟，来，坐我这儿来。真好意思。来，钱。票都拿出来啊！来，你票呢？拿着。谢谢。你的。刚毕业啊，也是去打工吗？去哪儿啊？我也不知道去哪儿。除了少老爸家里，我爸去世了。
我在江北已经没有家了。这样吧，兄弟，我也是江北的，咱们不如一块儿去 M 国，听说那儿能挣大钱。怎么样，打个伴儿？好，我叫叶望龙。刘子光。好。就这儿，没错。哎，excuse me, are you the boss? Here's your job as you said. We're here to play your job. Okay, okay. This job, this, we can do any of them. Your name, English name, what's your name? Pardon? No name, okay. Sankun, Sambo. Okay, come with me. 啊 ，OK。他在说什么？ 给咱们俩起了2个赌场的新名字，我叫桑坤，你叫桑博。好，咱们可以在这里工作了。走啊！这是谁啊？我的偶像，埃斯科瓦尔。 拉丁美洲的罗宾汉，讲讲他的历史啊。这家伙从小就以偷盗为生，10几岁的时候就变成一个职业杀手，而且他是世界上第一个把可卡因生产变成大规模出口贸易的人，因此赚了30亿美金，全球7大富豪之一。我以后要变成他这样的人，有本事。 还得够狠！埃斯科瓦尔，OK。Every time you look at me, I lose my mind. Every time you touch this heart of mine. Every night that you kiss me, I feel divine. You must have some balls if you think you can steal from my table and walk away. Open your hand! Open your hand! Open it! Sorry, I'm sorry. Back off! I don't mean it. Stop it! Stop beating it! It's enough! That's enough! 子光，紫光，对不起啊，都是因为我，害你伤成这样。没事，都过去了，没事。今天你替我扛了这一刀，我会永远记在心里。哥，哥，别哭了。不哭啊，紫光。如果你不嫌弃的话，咱俩结为兄弟。好。我叶望龙，对天起誓，从今天开始，跟刘子光结为兄弟，以后有福同享，有难同当。我刘子光，对天起誓，以后与叶望龙结为兄弟，有福同享，
有难同当。吃饭。 Mr. Colby, I'm sorry. Who the hell do you think you are, son? You cheated under my nose. 他在说什 You 么？ must be sick. 他就是武装贩毒集团的头目考尔比， No. 他做的是贩毒生意。 Go. Mr. Colby, I want to join your group. Be your brother. Work with you. Why do you want to work with me? I want to be successful. To stand out. Good. Good. 他是毒贩呢。你还记得你脸上这道疤怎么来的吗？这个世界他妈的就是个弱肉强食的社会，你弱小别人就欺负你。听我的，卡尔比是当地的老大，跟着他一定会吃香的喝辣的，咱们能跟着他赚大钱。跟着他们，我们就是毒贩了，啊！赚了钱有什么用？当了毒贩回不了家，回不了江北，回个屁！回什么家？一贫如洗的回去？我可不愿意这样回去。再说了，你在江北有家吗？子国，别管了，咱们不贩毒，咱们就跟着考尔比赚点小钱花花，也比在这儿挣得多呀，对不对？子国，我只知道咱们是兄弟，有福同享，有难同当。你真忍心我一个人到了那儿，万一有什么危险的话，我身边连个照顾的兄弟都没有。我们是兄弟，对吧？子国，是我。子国，今天晚上我送你走。走，跟我走。小心点。我在那边存了点东西，我就把它找出来，一会儿你把它带上啊。
Freeze! Freeze! 又有新情况。我们在云南省内以及边境发现了一种叫做“天使”的新型毒品。这种毒品毒性很强，危害巨大。我们根据各方面线索，发现制造这种毒品的毒源来自于 M 国的一个制毒团伙。为了彻底查清楚毒源，打掉这个团伙，我国警方和 M 国警方决定协同作战。鉴于我是第一个发现这个线索的人，并且有一定的记录经验，所以双方协定派遣我进入 M 国，彻底查清楚天使毒品的所有资料。要去多久啊？我不知道，这个快呢就半年，慢就3年5年。我跟我想好了，等到任务完成之后啊，我就打报告申请退休，到时候就可以好好的陪着我的肉龙了。你这辈子最亏欠的就是这孩子，你得回来好好陪陪你女儿。我不是个称职的爸爸，你说的这些我都想过，我天天都想，但是现在还不是时候。一定要多加小心，等你胜利归来的那一天啊，让女儿去为你进宫，叫你爸爸。好，哥，说定了。来，蓉蓉，看准了，一定行的。好，看我的啊！1、2、3，成绩了！好，耶！再来一个。好，进了。师傅好。真棒！行哦，慢点啊。长头警官，我得多谢你。我得感谢你给我找到了这么好的酒吧，所以啊，才让我在这么快的时间里了解到蒙纳地区。这个地方属于三不管，龙蛇混杂，确实复杂。而我正好以这个酒吧老板的身份和各种各样的人打交道，得到各种各样的消息。而这一切，我相信最终会有助于我顺利的完成任务。最近一段时间，我们中国香港警方以及 M 国马来西亚警方正在进行全力打击。结果你知道，毒贩子全部藏匿起来，但是毒品从未停止过对外输出。而我这次来，主要是为了调查一种叫做天使的毒品。天使，对，我第一次接触这种
毒品的线索是在中国的云南境内，它的毒性非常强，危害巨大，甚至超过了海洛因。我一定要找到这种毒品的源头，而我最终发现，这种毒品的源头就在于孟马的科尔比武装犯罪团伙的手里。对不起，已经关门了，明天再来吧，啊。任务顺利吧？我还好，任务很顺利。
定要注意安全。会的，我会。你怎么来了？开会，国际警务交流大会。你这生意太好了，我在下面站了一晚上，终于把最后2个给等走了。我给你带点东西。江北的，这是来吃。我，嚯，好东西，来，谢谢。不多，你留着享用吧。我拿这个，走，我拿这个陪你。来，那我也喝这个。你喝点吧。留着，不舍得。好。蓉蓉怎么样？好着呢，非常好。但这孩子啊，越来越倔，这点倒是像。管不了了，他总是往一线冲。哎，所以你嫂子老批评我，说万一出点什么问题，怎么跟你交代？哎，我说他爹就这样。哦，差点把这个大事忘了。警员胡蓉，到。警员胡蓉，准备完毕，接受领导考核，请指示。开始吧。是。漂亮啊，真漂亮，比他爸爸漂亮。我是说比我漂亮。哎，你知道他为什么那样吗？随我。你上次说，这次任务结束之后，打报告退休嘛？啊。等你回来，我把女儿交给你，你得养她。那不行啊，那您永远也是蓉蓉的爸爸呀，这个变不了。你当然，他2个爸爸嘛。我当然不能让。2个爸爸。这是他毕业之后啊，刚到咱们市局，我给他拍的。本来想给你传过来，但那时候已经得到消息我要来开会，我想亲自给你带过来。我记得上一次我见到蓉蓉的时候，在篮球场，你正带着她打篮球，跟每次一样，你都是故意把球给我扔过来，让我尽量能看到蓉蓉。蓉蓉，你回来可陪陪他。这孩子啊，你3、2句话就给他解释清楚了，因为他能理解，已经成人了嘛，而且他也是个警察。但是他能认我吗？怎么不认？嗯？你的工作他会为你感到骄傲的。会吗？
weapon! Hold your fire! Hold your fire! Calm down! Don't shoot! Listen to me! Don't fire! 走，别开枪 ！Listen! Mr. Corby ordered me to get him out! Huh? Calm down! Don't fire! 子国。 子国，冷静点。子国，听我的，千万别开枪。子国，别开枪。冷静一点，千万别冲动，把枪放下，啊！冷静一点啊！我是哥。子国，把枪放下，没事了。 我是哥，把枪放下，一切都结束了，把枪给我。You see, it's okay. Leave. Go back. Okay, everybody out. Let's go. Come on. Go back. Go back. Move on.子国，你听我说。 我知道你一直想离开这里，今天我不劝你了，你走吧。走。那你怎么办？卡尔比一定不会放过你。兄弟，你放心吧，卡尔比在这关了你4年，他差不多已经把你忘了。我现在在这混得不错，我心里有数，他不会把我怎么样。 你走吧，我还是那句话，以后在外头混不下去了，随时来找我，啊！只要好好活着，我们永远都是兄弟，啊！Tell me, did you let Sambo go? Jerk. Don't you think I can't kill you? Mr. Corby, will you please let me explain? Talk. Mr. Corby, stand up. What you want? Talk! You won't kill me. You think I won't kill you? What? Mr. Corby,
You made too much money, but you share too little. So from now on, I am gonna be the boss.我终于要成为我的偶像埃斯科瓦尔了，属于我的时代就要到了。You did it! Huh? Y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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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got Mark 2! Oh yeah! You got a Mark 3! Very good! I will increase your share! You! Together! You get large bonuses! Yeah! 第2代、第3代、第4代、第5代、第6代。就是光。